下班时间找间餐厅欢聚畅聊是不少上班族的小确幸，但Omicron无所不在，出门在外都要提心吊胆。桃园加贝尔幼儿园跟前都火锅已经确定属于同一个传播链。我们有新增一位PCR 确诊为阳性，筛出一位，虽然我们筛检60000位，那筛出一位还是非常有价值，避免形成潜在的传播链。那因此我们该职场就做了645位员工的 PCR 检测，全数都是阴性。那不过这个移工的感染源有待进一步调查。那代表目前移工的这个工作环境、职场环境，那除了有亚旭这个群聚感染的事件以外，基本上这移工的这个防疫安全基本上还是非常的稳定的。那目前我们设了14个社区采检站。那么昨天采检了3856人，那么有新增个案都是框列采检。抓黑数先从企业开始，因为 Omicron 传播力惊人，除了职场群聚，用餐染疫也占了不少，从北到南通通有。像是双北房仲吃面交叉感染给幼儿园老师，桃园前都火锅店 C 提案烧到龙潭小吃店的唱歌用餐，甚至宜兰礁溪饭店以及高雄跨台南的共餐染疫，不少都跟餐厅有关。而且1月4号桃机群聚爆发之后，392例本土当中，用餐染疫就占了60%。那过年期间，要请所有的民众，我想防疫安全的防线很重要，那要减少不必要的这个群聚，不必要的这个餐叙，那该戴口罩的时间都要戴好戴满。那这个 我想这段时间确实我们是采取高标准防疫，那因此我们有进行了人流的管制，那目的也是希望大家能够过一个平安的好年。桃园抢先加严措施，1月29号开始，内用餐厅座位减半，客人离座强制戴罩，若附设卡拉 OK 则停用。至于北市也正在规划2.5级防疫 SOP， 台南也强调若没落实10连制，最高将开罚15000。高雄旗津地区加严管制，婚宴庙会全部暂停，商圈餐厅必须使用隔板，也要落实10连制，卡拉 OK 及小吃部唱歌，通通都要戴上口罩。至于新北跟台中则暂时不跟进，中央没下令，地方跑在前头，急着先挡火。虽然中央隔板禁令没有强制执行，但地方为了备战春节9天连假，纷纷祭出防疫2.0版，就是不希望病毒星火燎原，一发不可收拾。换新闻陈明燕、江博伟、刘佩婷综合报道。从铜板市民经济到国际贸易布局，看见新东协节目，感谢您长期的支持。现在我们全新改版，延长为1个小时。寰宇新闻台看见新东协，带您更深入探讨东协商情与政经发展。